Jesus said, I am the bread of life. He who comes to me will never go hungry, and he who believes in me will never be thirsty. Our Daily Bread. This program is sponsored by Our Daily Bread Ministries. 耶稣说，我就是生命的粮，到我这里来的必定不饿，信我的永远不渴。灵命日粮。本节目是由真理文化传播基金会与佳音电台联合制作，李芳主持。Hello there, welcome to today's encouragement from Our Daily Bread. The devotional for today is titled, Jesus is Our Peace, and it was written by Con Campbell. A monk named Telemachus lived a quiet life, but his death at the end of the 4th century changed the world. Visiting Rome from the east, Telemachus intervened in the blood sport of the gladiatorial arena. He jumped over the stadium wall and tried to stop the gladiators from killing each other, but the outraged crowd stoned the monk to death. The emperor, Honorius, however, was moved by Telemachus' act and decreed the end of the 500-year practice of gladiator games. When Paul calls Jesus our peace in Ephesians chapter 2, he refers to the end of hostility between Jews and Gentiles. God's chosen people Israel were distinct from the nations and enjoyed certain privileges. For instance, while Gentiles were allowed to worship at the Jerusalem temple, a dividing wall restricted them to the outer court on punishment of death. Jews regarded Gentiles unclean, and they experienced mutual hostility. But now, because of Jesus' death and resurrection for all, both Jew and Gentile can worship God freely through faith in Him. There's no dividing wall. There's no privilege of one group over the other. Both are equal in their standing before God. Just as Telemachus brought peace to warriors through his death, so Jesus makes peace and reconciliation possible for all who believe in Him through His death and resurrection. So if Jesus is our peace, let's not let our differences divide us. He's made us one by His blood. Today's Our Daily Bread devotional scripture reading is from the Epistle of Ephesians, chapter 2, verses 11 through 22. Therefore, remember that formerly you who are Gentiles by birth and called uncircumcised by those who call themselves the circumcision, which is done in the body by human hands, remember that at that time you were separate from Christ, excluded from citizenship in Israel, and foreigners to the covenants of the promise, without hope and without God in the world. But now, in Christ Jesus, you who once were far away have been brought near by the blood of Christ. For He Himself is our peace, who has made the two groups one and has destroyed the barrier, the dividing wall of hostility, by setting aside in His flesh the law with its commands and regulations. His purpose was to create in Himself one new humanity out of the two, thus making peace and in one body to reconcile both of them to God through the cross by which He put to death their hostility. He came and preached peace to you who were far away and peace to those who were near. For through Him, we both have access to the Father by one Spirit. Consequently, you are no longer foreigners and strangers, but fellow citizens with God's people and also members of His household, built on the foundation of the apostles and prophets, with Christ Jesus Himself as the chief cornerstone. In Him, the whole building is joined together and rises to become a holy temple in the Lord. And in Him, you too are being built together to become a dwelling in which God lives by His Spirit.
Now let's pray. Dear God, thank you for breaking down the wall of hostility between us through Jesus' death on the cross and for bringing peace to all who will put their faith and trust in Him. Help us today to live fully in the freedom that you've given us and tell others about what Jesus has done so that they can live in that same freedom with you as well. And it's in Jesus' name that we pray. Amen.听众朋友，主内平安，我是李芳。在今天的灵命日粮，我们要借着新约的以弗所书第二章的11-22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耶稣使人和睦。耶稣使人和睦。有一个人，他的名字叫做特勒马科斯，原是一位默默无名的修士，但他在第四世纪末的牺牲却为当时的世界带来了改变。当他从东方到达罗马时，因无法忍受竞技场内的血腥活动，就翻墙进入厂区，企图阻止两名格斗者自相残杀，结果暴怒的观众拿石头把他打死。当时的罗马皇帝霍诺流被他的义行感动，随即下令废止这项已有500年历史的血腥角斗活动。当保罗说耶稣使我们和睦时，他指的是犹太人与外邦人之间不再存有敌意。上帝的选民以色列人不同于其他国家的百姓，并享有特权，例如外邦人虽可参加耶路撒冷圣殿的崇拜，但却被一道墙阻隔，只能留在外院，违者可被处死。犹太人认为外邦人是不洁净的，而与外邦人互相敌视，但如今因耶稣为全人类流血舍命且从死里复活，所以不论犹太人或是外邦人，皆可透过信靠他自由地敬拜上帝。再没有隔断的墙，再没有任何人可享特权，大家在上帝面前的地位都是平等的。正如特勒马科斯牺牲自己将和睦带给那些格斗者一样，耶稣借着受死和复活为所有信靠他的人缔造了和睦，使人能与上帝和好。主耶稣已使我们和睦，就让我们不再因彼此不同而互相排斥。他流出宝血使我们合而为一。您要如何与所有的人和睦共处呢？有时哪些因素，例如种族、地位、特权，会令您难以做到？为什么呢？让我们来到使人和睦的上帝面前，因他已使我们在基督里合而为一。求主帮助我们明白并且实践这个真理。接下来我们一块来攻读今天的经文，在新约的以弗所书第二章的11-22节来思想我们今天的主题：
耶稣使人和睦。圣经说，所以你们应当纪念，你们从前按肉体是外邦人，是称没受割礼的，这名原是那些凭人手在肉身上称为受割礼之人所起的。那时你们与基督无关，在以色列国民以外，在所应许的诸约上是局外人，并且活在世上没有指望，没有神。你们从前远离神的人，如今却在基督耶稣里靠着他的血已经得清净了。因他使我们和睦，将两下合而为一，拆毁了中间隔断的墙，并且以自己的身体废掉冤仇，就是那记在律法上的规条，为要将两下借着自己造成一个新人，如此便成就了和睦。既在十字架上灭了冤仇，便借这十字架使两下归为一体，与神和好了，并且来传和平的福音给你们远处的人，也给那近处的人。因为我们两下借着他被一个圣灵所感，得以进到父面前。这样你们不再做外人和客旅，是与圣徒同国，是神家里的人了，并且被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有基督耶稣自己为房角石，各房靠他联络的合适，渐渐成为主的圣殿。你们也靠他同被建造，成为神借着圣灵居住的所在。我们的圣经就攻读到这里。英国有一句谚语说，是爱令到这个世界在运行。那我们的圣经哥林多前书十三章的七八两节说得更清楚，说到爱是凡事包容，爱是永不止息。只有基督的爱能够改变我们，使我们能够有广大的心，能包容别人的侵犯，能遮掩别人的过错，对人不猜疑，因为我们信靠神，对人有信任，可以接纳他们。因为我们信靠神，对任何的人我们都存有积极正面的盼望，就是圣经所说的凡事盼望。我们不会用消极的看法，消极的态度来对待任何的人事物，我们不会轻易的歧视别人，歧视肢体，放弃希望。因为是神在掌管所有的事，所以神说爱是舍己，爱是为着别人。那么即使这样，我们与任何人就不会失去和睦，因为爱是永不止息。永不止息的意思是，这个爱的价值是高的，它永远不会贬值，也永远不会令人跌倒。爱是比一切可以存留得住的东西，它存留得更长，而且还保有它特殊的地位。爱永远不会败落，永远不会衰残，永远不会消失，也永远不会终止。就像我们的救主耶稣基督赐给我们的生命永远不会终止，因为神是爱，爱是永远不会终止的。我们都知道主耶稣是神人中间的中保，这一位降世为人的中保，为要拯救所有的人，包括犹太人、外邦人，是男是女，是老人是小孩，我们的主耶稣是神人中间的中保。因着他来到地上为全人类的人都流宝血，所以每一个人只要是接受他的救赎，都有资格来到神的前面，成为神的儿女。在今天我们所攻读的这一段经文里面，更告诉我们
我们的主使我们与别人和睦，因为主耶稣自己就是和睦，他是我们的和睦，他使我们与神和睦。我们本来在神的面前与神是谈不到什么和睦的，因为我们是罪人，但现在因着耶稣基督的救赎，我们这个人也有了和睦，我们里面有和睦的生命，我们的父神接纳了我们，所以我们的神也要我们与别人能够和睦相处。在第十五节，圣经提醒我们，是主耶稣自己以他的身体废掉了冤仇，就是那记在律法上的规条，为要将两下借着自己造成一个新人，如此便成就了和睦。这里所说的冤仇大概是有两重的意义。第一，按照犹太人跟外邦人之间的关系来说，这个律法的规条造成了我们彼此之间有间隔，甚至犹太人为了遵守那些规条，或者是为了防止有些人会侵犯那些规条，因而造成了他们与外邦人之间的误会、憎恨，后来成为冤仇，而彼此之间完全站在对立的地位。同时，这个律法对于世界上的人来说，这个律法就是永远在定人的罪。为什么是定人的罪呢？因为律法的规条是这样，你犯了一条，就等于是犯了众条，因此没有一个人可以在律法的前面靠着律法来称义。所以只有主耶稣用他自己的身体为我们在十字架上受了咒诅，就废掉了这个冤仇，因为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受了律法的咒诅，使全世界的人，所有的人，无论是犹太人是外邦人，都不再凭着遵守律法得救，乃是凭着耶稣基督的宝血得赎。另外一方面，我们在基督里，无论是犹太人是外邦人，也同样的都不需要再遵守这些规条，而彼此之间造成了误会，成了冤仇。我们还记得在《使徒行传》里，彼得被请到了哥尼流的家里传福音，介绍耶稣是基督，但是哥尼流是外邦人呐。彼得和他的同工们在他们家里又吃又喝又睡在那儿，这完全破坏了犹太人的规矩。但是主在差遣他去到哥尼流的家里以前，神给他看见异象，一块大布里面放了各种各样的动物，有些动物是犹太人认为是洁净的可以吃，有一些动物是犹太人认为那是污秽的，是不可以吃的。可是神说他洁净的，彼得不可以当作俗物。感谢主，因着耶稣基督把两下借着他自己，圣经说造成一个新人。这个新人不是指个别得救的基督徒，指的乃是一切已经在基督里的犹太人和外邦基督徒，这就是教会。教会就是基督借着他自己所造成的一个新人。就像神曾经借着亚当造出了夏娃，那么基督耶稣也借着他自己造成了教会。圣经说如此便成就了和睦，这个和睦的意义是包括了神与人的和睦，以及犹太人和外邦人的和睦。在第十八节说，因为我们两下借着他被一个圣灵所感，得以进到父的面前。这一节经文就是告诉我们，我们是同被一个圣灵所感动，而且是同样的可以进到父的面前。所以无论是犹太人是外邦人，我们都是依靠着同一位中保，领受同一个圣灵而进到天父的面前。我们与所有的圣徒是同国，也是同家。圣经说是神家里的人了，这个家指的是神的教会。这样我们所有的基督徒不但能够共同享有神国子民的权利，而且我们彼此之间因着耶稣，因着我们的父神，我们有一种亲密的关系，就是家人的关系。我们看圣灵他是不住地把我们带回到蒙恩的里面，来温习我们当初是如何的蒙恩得救。
为的是要叫我们的灵魂苏醒，叫我们的悟性更新，正如主吩咐我们要常常的纪念他一样，因为只有这样才不会使我们落到里面的昏暗里，以至于我们在道路上没了亮光，就失掉了体贴神的心智，而且是昏昏迷迷的浪费了主的恩典，等将来见主面的时候只有羞愧。我们来看教会，刚才我们说了，若是没有基督就没有教会，若是没有基督的救赎，哪有教会呢？教会是站在妻子的地位，应当要顺服基督，所以教会的经历本身就是一件恩典的事实，尤其是对于原来是外邦人的神的众儿女，这个恩典就显得格外的明朗。救恩没有显明以前，外邦人和神是没有什么关系的，虽然在旧约里神隐隐约约地启示了外邦人是他所悦纳的，就像神祝福亚伯拉罕，万国要因他得福。在旧约里，因为神在那个时候工作的重点是以色列人，工作表现的形式是律法的管理，在这一个阶段内，一般来说外邦人和神是没有什么直接关系的，律法把以色列人和外邦人分开了，以色列人不接待外邦人，因为他们心想神不喜欢外邦人，所以他们就不跟外邦人在一块儿。感谢主，神的恩典就把这个坚硬的界限给打开了，使外邦人和以色列人可以一同成为教会建造的材料，来完成建立基督身体的计划。以前在旧约里只是以色列人是神计划中的工作对象，现在以色列人和外邦人合起来组成了教会，就成了神计划中的工作对象。圣经说，若有人在基督里，他就是新造的人，这个当然是我们个人的经历，但是在这里我们可以说，造成一个新人指的是神的教会，这个新人是非常讲究的，这个新人的性质是基督，内容是基督，是圣灵感动我们又吸引我们所有的人来到基督的面前，又是圣灵把基督带进到我们的里面，这个指的是神的内住，圣灵的内住。感谢主，从罪人当中他选召了他的教会，使我们脱离旧造成为新造。说到新造，我们又要感谢我们的主，因为这都是神的恩典，借着圣灵，神不断的工作，圣灵叫我们体贴主的心意，跟上神的心意，而叫我们摆上自己成为活祭。这些都是我们今天的基督徒所要注意的，好叫神的荣耀得到称赞。虽然今天的教会我们可以从质与量这两方面来看都还不是成熟的教会，但是我们的神继续在工作。那么我们呢？我们就要求神的灵开我们的眼睛，叫我们看得见神建造的内容，让我们鼓励我们也投身进入到神的建造里。在第20节到22节，圣经说，并且被建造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有基督耶稣自己为房角石，各房靠他联络的合适，渐渐成为主的圣殿，你们也靠他同被建造，成为神借着圣灵居住的所在。教会若是要显出主圣殿的功用，我们基督徒就必须要被建造起来。我们建造是在使徒和先知的根基上，这两种恩赐是建造教会最基层的工作，因为教会的根基是基督还有神的话，因此教会被建造是不能够自由独立凭着自己来拣选，凭着自己来安排，因为教会是神的殿，是那充满万有者所充满的，这个殿神称为是我的殿。在马太福音21章的13节说，我的殿必称为万民祷告的殿。那教会既是神的殿，应当是
祷告的团体、敬拜神的团体，使每一个人都能够看见神的荣耀和神圣洁的所在。所以今天的我们借着圣经已经很清楚地知道我们的特权，还有神要我们所做的事，我们就要祷告求主帮助我们，不只是明白了，还能够实践神的话。听众朋友，让我们同心的来到我们的父神面前。我们在天上的阿爸天父，爱我们的救主，主啊，感谢你把我们的名字放在你的下面。主啊，是的，我们是属于你的。主啊，感谢你让我们享有这个特权，也求你给我们能力，享有特别的能力，能够彰显出你死而复活的大能，用爱与人相处，见证你的荣耀。祷告奉恩主耶稣基督得胜的美名，阿们。今天我们的节目时间已经到了，愿爱我们的主在今天，因为我们已经明白了神的真理，也要实践这个真理，主必帮助我们。我们明天空中再会了。The time has come to tell the masses that Jesus Christ, our Savior, lives. Of how He loves us like the Father, and of the Spirit that He gives. The time has come to take the message to those who'll never be the same. Too many bound by false religion, to those who've never heard His name. The time has come to tell the nation. The time Macedonia, the call is sounding. In Istanbul, the people wait. The countless children in Peking, China, the thirsting souls of Uruguay. The time has come to go to Boston, Salt Lake, Nashville, to Abilene. Yes, from L.A. to New York City and every county in between. The time has come to tell the nation.
time has come. The time has come. The time has come.